一个城市的人得闲喜欢逛什么地方，多少反映这个地方居民的精神素质。如果你问香港人星期日会去哪，我相信超过半数的人会答你三个字，逛商场。香港区区有商场，有些更加连接私人屋苑，让大家不用日晒雨淋都可以享饮食购物的方便。就算不想花钱入商场行下叹下冷气，亦都是夏日消暑的妙计。除非父母特别喜欢行山远足或者是音乐艺术，否则这几十年成长的孩子童年回忆大多数都在商场度过。小的时候在哪里长大，兴趣和价值观的养成多少会跟他有些关联的。我成长的年代，很多男仔都喜欢流连球场，于是踢波看波就成为他们长大之后的最大嗜好。有些朋友从小就回教堂，星期六日总是在教会和教友度过，于是长大之后成为一个虔诚教徒的机会率很高。去过英国的人一定有过逛博物馆的经验，因为英国大部分的国家级博物馆都是免费入场的，于是逛博物馆就等于好像我们去商场叹冷气一样，是最不花钱的假日娱乐。闲来无事去博物馆行下，今个星期去大英博物馆，下个星期逛自然历史博物馆，再下下个星期就去 V&A 看艺术品。这样成长的孩子和每个星期逛商场的孩子内涵多少会有些不一样。英国还有很多很大的公园，喂鸭、放狗、玩松鼠，行半日都行不完。人家的公园是真公园，香港的公园很多都是乱起的，譬如港税出口上跑马地天桥底就有一个了。为起而起的公园纯粹交差，完全没有公园的意义。商场是好的，是便利市民的，但有没有需要这么多呢？社会有什么设施就会养成市民有什么习惯。俄罗斯的孩子人人都懂得欣赏芭蕾舞，因为各区大小剧院很多，看国际芭蕾是孩子由小到大的娱乐，大家不懂跳都懂看。外国的月亮不是特别圆，但人家好的东西我们就要学。1997年刚刚上场的英国首相贝利亚推行文化新政，等所有人都有机会参观国家级博物馆，看世界最顶级的文物和艺术。由儿童免费到老人和退休人士免费，发展到2000年底全面免费。于是博物馆已经取代了教堂在英国社会中的地位，成为绝大多数人一生里面最重要的文化体验，亦都是英国最重要的教育机构。为什么我们要推行免费教育？就是因为要扫除文盲，要人人都可以公平地学到知识。如果政府视文化艺术是一种教育，我们就应该向英国学习，所有博物馆都免费入场。当博物馆能够取代商场，成为香港人放假必行的地方，这个社会的人民素质和修养肯定会有所改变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你按 like 和 share 给身边的朋友。想收到我们最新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和按个铃铃啊。多谢大家。